哪里看那个牌子有没有？小刚，小刚，小糖糖是谁？你应该是周传雄的歌迷吧？来做场地喽。对，小刚的认识应该就已经很久了，认识他很久，他是算老朋友、新成员。对对，然后在以前也有跟我跟舒伟一起，不是。他在干嘛？打招呼啊！好久不见，好的呀。有跟我们一起就同居过，一起住。哦，同居。我们之前还有拍过偶像剧跟电影。哇，所以其实很红哦。还好。还是有点害羞，跟现场朋友打声招呼好不好？新加坡。新什么？你还是太热了，新加坡歌迷太热情。我不怕失败，一个越狂越夸，越狠我变越抓，小心这念头抖出来。残酷游戏规则，我不放弃，否则我输给了原则，违背自己万万不可。然后我觉得天生反骨就代表我们这一年多来的心情，对，就是代表我们 energy 是不服输，然后不是为了反对而反对，然后坚持走自己的路。对，别人说我们要解散了，别人说我们不解散怎么样？就要证明给人家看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创造人生的爆点，然后其中一个爆点就是加入了小刚。哦，小刚压力会不会很大？压力哦，其实压力应该是就是那个。表演的时候，紧张点，你干嘛？压力就是现在要讲话，对对对，不说话。他比较不善言语吗？他平时都这样吗？还是私底下其实私底下话很多太多，他就会这样。私底下都很叽喳，是不是？对，所以大家都转过去，然后他开始讲话，好不好？而且他觉得新加坡的女孩子都穿得很辣，对。所以我也要去给你接待10分钟，就交给你。对，开始自我介绍。天气热有没有？都会穿得比较辣。对。你平时是不是跳舞比说话厉害？要不要秀一段给大家看？好不好？好不好听？要不要看？一小段，来就一小段啊！那我们给你一个节奏，好不好？